差距有多大？看完你可能会意外。爆裂世代的经典暴风巨神，睽违10年以270N 版本回归 Beyblade X。新版本从红色双层刃到银色圆盘造型，都高度重现初代外观。左边是10年前的原版，右边是 Beyblade X 复刻版，轮廓几乎一模一样。上层红色双刃负责强力撞击，下层银色刃则用来化解攻势。连旧版圆盘底部随机出现的新型标记也被保留下来。M Merge 轴心用尖头维持旋转，外圈橡胶则在倾斜时提供抓地力。直立时偏向持久，倾斜后橡胶接着加速，能依战况切换动作。暴风巨神的上盖能攻能守，搭配 M 轴心是个平衡型的配置。实战对手是天翼战神，重现爆裂世代经典的 V 与 S 对决。第一战天翼战神以 X 极速冲击得分，第二战暴风巨神则打出爆裂胜。两边各展现一种胜法，也看出暴风巨神攻防兼具的定位。暴风巨神2 70M 预计于3月28日星期六发售，你压哪一边？留言告诉我。